亲将女儿许配哪家？这门的婚事不是平常，讲起来，女儿你一定会知影，就是本府太守之子马文才。英台啊，你看如何咧？怎样？女儿唔嫁，门当户对，哪有唔嫁？什么人唔知影？马文才是一个不求上进、不好武术的花花公主啊！哎呀，传说此言，免哪会用个相信啊？女儿不能将命，因为不将父命就是不孝。女儿甘愿侍奉爹娘，终老一生。讲什么？哪有终身唔嫁的理由？是啊，英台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这是礼数该练啊。女儿准准若要嫁，也唔叫迄个马文才。我明白了，你在杭州读书的时候，莫非你？林心，你陪小姐在杭州读书3年，做出什么好代志？讲！金心，做你讲。伊是什么人啊？就是迄个三匹来牛上公。牛三匹，那呢？因两个人就已经有私情了。事情是无，是怎样经过？师姐伊。应代你太大胆，莫怪当初恨天，你偏偏要离家走的行城。枉你是富家的千金囝，注定将心摆家声。爹，娘兄伊仆下倒在呀！好人品，迄个门户不对，难联姻。爹，伊将来必定另相知。
两个婚事已经决定了，你非嫁不可。阿爹，连哥讲啊，这两个婚事已经决定，你非嫁不可。阿爹，敢讲你爱努力，将身体力不求上进，不孝无顺的马文才过一世人生。阿爹，为着努力，求阿爹你将马家的婚事退掉。乱来，太乱来！老爷，婚姻是主理哦，相信属老爷的承诺，请三思。难道只有应待独生女，婚姻起苦太马虎？一世汉是你，来相派，今日这个这会乱来。自从全国开天到现在，哪有归你的忠心自安排？这门的婚事，我已答应，去令后会再变更。迄个马家姐儿又要来下聘。爱我退婚啊，万不能。爹，你若是要将女儿的婚事许配互迄个马文才，女儿万万不能将命。放肆！不讲好命就是不老。女儿心意既决，但凭爹爹。大胆！你这人贱人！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你若都这么受气，互我慢慢甲伊苦劝就好啊。哼！我甲你讲，要将也就将，唔将也爱将。以来，主你的婚姻是该由爸母做主，你注定终身是唔对的。若爹完全为你好，马文才是官家的子弟，若嫁是会享福一世啦。牛亲。亲像这款的婚姻。
命，娘亲啊，我宁死也不进马家庭。英达，你若爹已经答应了，你应该都要为你若爹设想才对啊。你是娘亲生来娘亲养，求无亲，你家爹去参详。我与娘兄是情意重，娘亲啊，你家己明白害你的苦痛。娘家甲祝家是门不当户不对，恐惊你若爹是绝对袂答应。说什么门户不对咱联姻啊？这样分明是重夫欺骗。敢讲善人就永远无相真？娘亲啊，敢讲现身两将，此身全是富家人。娘兄虽然甲边强，伊是事高是满百文章，又调一日金榜中，春雷一动伊喜花亮。英达呀，你若爹已经答应马家这门的亲事，实在也真难境界。我再讲，你私定终身，万你若传说出去，也无甲偌好听。我再讲，马家是有财有势，你着依将你若爹较委屈一下，委屈，若无马太守，恐惊伊袂放咱煞。有道是寒梅啊，不怕霜。迄个乌鸦起灵来扑的风雨，努力绝对袂反抗，强迫婚姻。是你不懂，我唔惊马家，世外大，我无想富贵甲荣华。迄个时代梦想要带我。智慧天树啊，你应开花。英台，英台啊，英台啊，英台！夫人，即摆是要安怎着？刘三平，你为什么唔较早来求亲呢？急急匆匆下山来啊，袂到石家丰盈台啊，
成熟。应该照景表中情，三别真是讲书生。伊说水面上人影，一男一女中原名。昔日送地风风山，到牡丹等我盼，石甲牡丹真遗憾，为我送我插着板。伊个牡丹正盛开，牡丹何必照应待？又怕袂晓种花菜，大人真是大自大。石甲有雨等我盼，不惊山中行路难。现在起望也袂慢，今去足甲万无单。伊讲土做差客的哦，管我先不替人间啊，看良啊言啊，我人啊，再将事来受一遍，你又袂出来，真浓烈，是路上的景啊无啦。故事哎哟，现地处处应是像啊。我再将迄个往事哦，该详细想，早该知影，伊是愈会叫我娘啊。山歌啊，天地之言啊，我差错。伊讲迄只公牛就像牛兄哥，哎哟，现地听起啊。当时人枉我三票是不知音啊！天下第一是真难心，伊怨如对牛底大气，是路上见景啊！我往事当初处处欠三思啊！